小雨，新年了，走，咱们买新衣服去。啊，买新衣服？对呀，过年穿新衣。顺天你真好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你好，这件大衣多少钱？别忙，这件衣服可贵着呢。买得起吗？你就上手摸呀。我就是看看衣服面料。那就上手啊，这件大衣大好几万呢，摸坏了把你俩卖了都赔不起。你这人会不会说话？我怎么了？穿的一身破烂，赶紧走赶紧走，这穷酸味儿都熏到了。把你们店里的所有衣服全都包起来。对不起对不起啊，是我有眼无珠。两位稍等片刻，我马上就去给二位包好。 Later， 先生小姐，衣服都给二位包好了，在这边结账。这些衣服都是你亲手包的？是的，都是我亲手为您打包的。你手脏，所以你碰过的我们就不要了。